早安，我刚刚运动完之后，就先把衣服丢进去洗。那现在我要去弄早餐，等一下吃完早餐的时候就可以晾衣服了。OK，Go。等一下，盖子盖起来，放在冰箱，然后等它出水之后就可以喝了。OK。做学校的期中作业，然后我通常在做作业或是读书的时候都会用这个 app。 大家应该有听过番茄时钟，那这个就是一样的概念，它就是每25分钟就可以休息一次，你也可以调25分钟、50分钟或是1小时25分钟，这样
一个区间，每一个循环就再休息一次，可能去走一走或者去上厕所伸展什么的。那我觉得这个方法会比较有效率。那像我现在突然被这只猫吵的话，我就要赶快按中断，然后等一下等它安静一点，我再继续开始。好，肚子饿了。好了，我终于要开始了。
Thank you.